原本卢曼潭的水是提供下游约80公顷的稻田灌溉水使用，不过卢曼潭这么一缺水呢，有稻农表示，应该是灌溉水源分配不均，有人报复心蓄意把水闸门打开，让水全部排光光，或者是小朋友恶作剧。不过不管怎么发生的，还是希望可以尽快解决卢曼潭缺水的问题，因为遇到稻田干枯期是需要大量水源的时候。卢曼潭还没有满水就发生缺水了。原本卢曼潭的水是提供下游大约80公顷的稻田灌溉水来使用，不过卢曼潭这么一缺水，又有稻农就说了，应该是灌溉水源分配不均，有人报复心蓄意的将水闸门打开让水排出，很有可能就是在灌溉的时候我拿不到水，有一点嫉妒心，或者是跟人有一点纷争这样子，还有一点可能就是小朋友恶作剧。稻农表示，现阶段只想赶紧把问题解决。目前至今已经过了第三天，虽然门闸已经关起来，但需要等到满水位需要时间。我把那个那边的水全部要放到这里的时候，我最起码要一个礼拜，这个卢曼潭的水才会满。如果说我有机会的话，把水田他们都要放干的时候，我把那边的水流到这边。不过不管怎么发生，还是希望尽快解决卢曼潭缺水问题，因为遇到稻田干枯期是需要大量水源的时候，卢曼潭还没有满水就会发生缺水问题了。记者高双双，玉正采访报道。